这2个飞机事故的幸存者正在躲雨，而空中竟然出现了一辆即将坠毁的直升机，甚至还从上面掉下来一个人。当杰克2人飞快地朝着着落点跑过去查看的时候，只见一个胡子拉碴的男人刚刚脱掉身上的降落伞。这个叫桑尼的男人解释说，自己是乘坐救援直升机来营救他们的。杰克2人一听，顿时都有些兴奋，还十分信任地将唯一的一部卫星电话交给了桑尼使用。因为根据桑尼所说，他们乘坐的直升机上一共有4个人，不过由于飞机故障，现在全都跳伞分开了。桑尼决定使用卫星电话的雷达定位功能，尽快找到其他的队友。然而杰克却无意间看到桑尼背后竟然别着一把手枪，既然是救援人员来救人的，那为什么会带着枪来啊？这里又不是什么战场，只是一座荒岛而已，除非这个人在撒谎。虽然3人在途中也看到了一个从飞机上掉落的医疗箱，但杰克还是对桑尼带的那把枪表示了疑惑。桑尼听后短暂的思索了一下后，才有些慌乱的解释说这把枪是用来防身的。杰克和蒂娜2人对视一眼，显然对这个说法有点不太相信。就在这时，桑尼手中的卫星电话响了起来，屏幕上显示检测到了最近一名队友的位置。桑尼立刻朝着那个方向跑去，杰克和蒂娜也赶紧跟了上去。在海滩附近，他们果然看到了一个躺在地上的男人，旁边还有降落伞，这正是桑尼队友之一的迈尔斯。看到这人似乎是昏迷了，作为医生的杰克便走上前去查看对方的伤势，可这人却突然醒了过来，还拿枪指着杰克。桑尼见状赶紧想要制止他，而情绪激动的迈尔斯却有自己的打算。原来在他们来之前，已经有一个人提前到了，还用卫星电话和迈尔斯联系过。蒂娜顿时知道他说的就是昨天被光头翼飞镖扎死的潘妮，无奈蒂娜只能告诉了他实情。接着几人就一起去找到了潘妮的尸体。迈尔斯在仔细的查看了尸体以后，确定蒂娜没有说谎，杀死潘妮的另有其人。不过既然已经有一名队友被杀，那他现在也并不敢相信这些幸存者了，立刻要求他们去找到杀害潘妮的真正凶手。眼看这2人不打算配合，迈尔斯也毫不犹豫地拿出枪威胁他们俩，而杰克面对对方手里的枪也丝毫不怕，甚至还告诉迈尔斯，就在10米内已经有枪瞄准你的脑袋了，大家最好还是放下武器好好说话。迈尔斯显然不相信，可下一秒一颗子弹就擦着他的脑袋射在了后面的树上，紧接着一对持枪的男女就从树林中走了出来。桑尼和迈尔斯被吓懵的这一瞬间，杰克也趁机将他们俩缴械，这下他们俩立刻就老实了。这时候杰克再次询问起了桑尼，他们究竟是不是真正的救援队，而精通审问犯人的老贾也仔仔细细地盘问这2个家伙，问出了他们的姓名以及职业，当然还有最重要的，来这座岛上的真正目的是什么。不过迈尔斯这小伙子却嘴硬得很，不仅自己不说，还不让队友桑尼透露关键信息。于是老贾干脆拿着卫星电话，打算将他们4人队伍的另外2人也找到。男人拿起卫星电话，看到屏幕上正有一个黄色的光点在快速移动，见此情形，队伍里的人顿时都警惕了起来。这时前面不远处的树丛中似乎正有什么东西跑了过来，下一秒一只白色的狗只就出现在众人的眼前，原来它身上正绑着一个定位器，怪不得卫星电话上能看到一个快速移动的坐标，但这显然不是他们要找的目标人物。于是几人就继续往前走，终于在草地上看到了一个模样狼狈的老头，老头身上揣的卫星电话已经坏了，原来他驾驶的直升机遭遇了闪电和风暴，在其他3名队员跳伞逃脱后，老头最终靠着自己丰富的驾驶经验，将直升机安全地停到了地面上。看到远处的直升机，已经被困荒岛几个月的杰克等人顿时眼睛都亮了，因为这意味着他们终于能够坐飞机逃离这个鬼地方了。不过老头弗兰克解释说，由于他们来的时候遭遇了闪电和风暴，现在飞机的燃料已经没剩下多少了，所以第一趟不能载太多的人走，而且带不带他们走也由弗兰克一个人来决定，毕竟只有他会开飞机，以及知道怎么在海上找到商船停靠。于是杰克几人商量了一下，既然已经有救援队找来了，那么也不着急这么一会儿走了，何况他们还有一些事情需要处理。这时老头弗兰克突然发现，面前这个正在温柔地给自己处理伤势的女人并不是815航班上的乘客之一，因为在出发之前他就仔细地看过所有乘客的名单，并没有一个叫朱莉的。这也就意味着这个叫朱莉的女人其实在更早之前就已经在这座岛上了。在发现了这个问题后，弗兰克机组的3个人都顿时来了精神，因为他们坐飞机来到这座岛上，除了寻找815航班的幸存者以外，还有另一个任务，就是找到岛上的另一批人。小伙迈尔斯更是激动地拿出了自己身上的照片，上面那个秃眼仔就是他们要带回去的目标人物。不过杰克却表示这件事情自己不知情，也帮不了他们的忙。弗兰克想了想便说道，他们队伍原本是4个人，现在还有一个女队员下落不明，必须帮忙找到那个女队员后才能答应让杰克他们的人上飞机离开。于是老贾主动表示自己会负责去将那个女队员带回来，但前提是上飞机的名额必须要有自己一个。弗兰克犹豫了一下后还是同意了老贾的要求，接着老贾就出发前往寻找失踪的女队员。
迈尔斯和蒂娜也跟着他一起前去。三人直接来到了那个已经荒废了的住宅区，在一番观察后，发现社区周围似乎并没有人。然而当三人走进一个房间里时，却看到了被绑住的胖哥。可老贾三人殊不知这是一个故意设下的陷阱。原本的幸存者队伍中已经分裂成了2个阵营。光头洛克认为坐飞机来的那4个人不是好人，杰克则是选择相信这些人能带大家逃离这座岛。这对姐妹在沙地里发现了一具奇怪的动物骨架，随后他们不顾一旁土著的劝阻，又在骨架旁边一通挖掘，直到挖出来了一根古老的项圈，这上面竟然还有一个像是八卦的图案。看到这古董项圈似乎很值钱的样子，戴帽子的女人脸上顿时露出了贪婪的笑容。不过再次醒来的时候，夏洛特发现自己正被吊在了一棵树枝上，还好下面是一个池塘，为了能够脱身，他只能割断降落伞的绳子让自己掉进水里。好在这里面没有鳄鱼之类的玩意儿。不过很快夏洛特就看到了一种更危险的物种，一群虎视眈眈的人类正在岸上盯着他。夏洛特没想到这岛上竟然还有这么多人居住的嘛，但是看起来又不像是土著。到了岸上后，他才从这些人口中得知，原来他们都是815航班的幸存者，而且还只是机尾部分的，一共有48个人，机头部分的还有20多个不知道在哪儿。夏洛特听完后十分惊讶，因为新闻上早就报道过815飞机的残骸都已经被找到了，而且所有的乘客的尸体也都没有丢失，为什么现在这些幸存者又好好的活在这座岛上？不过夏洛特还是立刻表示自己就是乘坐的救援直升机，特地来寻找空难幸存者的。不过飞机出现紧急情况，他只能跳伞逃命。现在他必须赶紧找到飞机上的另外3名队员，然后再有计划的组织幸存者们乘坐直升机回到附近的船上。然而当众人听完夏洛特的讲述后，洛克却有些怀疑这个女人的真实身份，因为这女人腰上不仅别着一把枪，而且她明显是在隐瞒着什么事情，绝对不单单只是来岛上寻找幸存者的。就在一行人刚刚准备返回营地的时候，夏洛特突然被人开枪偷袭，当场倒地，而开枪的竟然是被绑着的本杰明。众人顿时都是一头雾水，不明白本杰明为什么要杀这个女人。不过还好夏洛特身上穿了防弹衣，刚才那2枪并没有要了他的命。被暴揍了一顿的本杰明也毫不掩饰地说出了实情，他让洛克不要相信这个女人说的话，否则只会让大家都陷入危险当中。本杰明还说他们4个人特地开直升机来岛上，真正的目标就是自己。随后更是说出了包括夏洛特在内的一共4名队员的姓名。看到这一幕的夏洛特顿时被惊得说不出话来，原来本杰明安插了卧底在他们船上，所以才会对他们的事情这么清楚。最终洛克相信了本杰明的话，于是便带着大家提前找地方藏了起来，因为夏洛特的其他3名队友肯定会来找他的。男人抬头一看，发现空中正有一枚导弹朝着自己飞来，但他并没有慌张躲避，反而还兴奋了起来。很快导弹就精准地落在了他面前2米半的位置，不过却没有发生爆炸。而桑尼立刻将导弹的外壳给拆开了，然后从里面拿出来一个计时器，接着又和自己手里的计时器比对了一下。很快他就发现数据有些不正常，似乎是岛上有某种磁场影响了计时器，原本他们的直升机就因为某些原因差点坠毁，而这枚导弹也延迟了几分钟才落下来，现在就连计时器也出现了偏差。看来这座岛真的有某种诡异的力量。这时他们失踪的那名女队员已经被找到了，按照约定，机长要给老贾一个上飞机的名额让他离开，同时也多出了一个预料之外的人。由于雷斯知道一些关于达摩组织和那些地堡的秘密，大家就建议让他也先上飞机离开，至于杰克等人则是暂时先留在岛上，等到救援直升机安排好了再来接他们。可当雷斯3人坐上飞机缓缓飞出小岛后，竟然再次出现了一系列离奇的现象。原本晴朗的天空突然变脸，很快就乌云密布，雷雨交加，这对直升机来说无疑是十分危险的情况。而且明明只有10几分钟的航程，他们却足足飞了接近1个小时，都没有看到停在海上的商船。更糟糕的是，岛上的杰克也无法再次通过卫星电话联系他们。飞机上的3人都有些慌了，开始争执继续往前飞，还是立刻掉头返回岛上去。这时机长弗兰克尽量地稳住飞机，想找到商船的位置。紧张不已的雷斯急忙抓紧了座椅，可下一秒他发现自己竟然出现在了一张床上。紧接着一个男人的声音响起，雷斯本能地爬起身，站得笔直，周围2排是和他一样穿着的士兵，只因起得稍微慢了一点点。脾气暴躁的长官就站到了雷斯面前，问他怎么回事。此时的雷斯也是一脸的懵逼，自己刚刚不还坐在直升机上的吗？怎么一眨眼的功夫就来到了曾经服役的军团里了？由于雷斯一个人的拖沓，长官要求所有人到操场上接受惩罚。雷斯虽然不明白现在是怎么回事，但也是老老实实的淋着雨做起了俯卧撑。刚做完100个俯卧撑，长官又让所有人继续换100个卷腹。正当雷斯试图回忆点什么的时候，他身体猛然一抖，再一看自己已经回到了直升机上面，但飞机上坐着的这2个陌生人他却完全记不起来了。
好在这时机长弗兰克已经找到了商船的位置，将直升机有惊无险地停在了船上。老贾一看也有些惊讶，没想到这艘船上还有这么多人。不过这些人对老贾和雷斯并不友好，弗兰克只能将他们俩暂时安顿在船上，等和船长商量好后再决定怎么处理。而老贾在发现雷斯突然莫名的失忆后，也是束手无策。离谱的是，雷斯的记忆竟然停留在8年前的1996年。老贾只能同意让船上的人把雷斯关到医务室去让医生治疗。雷斯发现这医务室里还躺着一个人，眼睛睁得老大，但看起来又像个死人一样一动不动。这时一名穿着白大褂的医生模样的男人走了进来，告诉雷斯他很快也会变成那样，失忆只是最初的症状而已。随后就开始询问雷斯一些情况，还拿出小手电检查他的眼睛。好在这时老贾及时赶到，他一边将房间门给挡住，同时赶紧把卫星电话交给雷斯。电话那头的桑尼在得知情况后，立刻就猜到发生了什么，于是他让雷斯赶紧记住几个数值，以及如果再次穿越的话，就去女王学院找自己，并且告诉自己这串数值。不过还没等桑尼说完，门就被撞开了。雷斯在被抢走电话的一瞬间，却突然出现在了一个电话亭里。这便是1996年雷斯在皇家军团服役的时间点。刚才桑尼告诉他的话他还记得，于是他马上前往女王学院找到了桑尼。不过桑尼在听到雷斯说他来自未来后却并不相信，直到雷斯说出了一串普通人听不懂的数值，桑尼的表情顿时变了。他立刻将雷斯带到了自己实验室里。原来桑尼一直在研究时光机，不过并没有什么进展。但刚才雷斯说的那串数值却让他想到了一个新的路线。这个男人将一只小白鼠放进一个崭新的迷宫盘里面，接着打开一个特殊装置，让一束红光照在小白鼠的身上。而当灯光关闭后，诡异的一幕出现了，这小白鼠竟然一步没错的迅速走出了迷宫，就像是他未卜先知的知道了迷宫的出口一样。桑尼笑着解释说，这都是因为刚才那束红光导致的，因为小白鼠在被红光照射的期间，其实意识已经穿越到了未来，所以他才清楚地记得迷宫的出口。当然这都要靠从未来穿越回来的雷斯。雷斯说的那串数值让他的时光机研究第一次取得了成功。正当桑尼准备仔细问问他未来的自己还有没有带什么话的时候，雷斯却突然身体一抖，再一看他已经瞬间回到了未来世界。但这里才仅仅过了几分钟的时间，船上的这群人还在争吵着，然后又把雷斯继续锁了起来。雷斯想要重新让自己的意识穿越回到1996年，于是就捡起那个小手电开始照射自己的眼睛，因为只有桑尼才知道怎么让他找回失去的记忆。而这时躺在床上的那老哥却开口说话了。老哥突然认出了雷斯，因为他曾经接到过雷斯女友打来的电话，甚至还准确无误地说出了他女友的名字。可一转眼，雷斯的意识又来到了另一个世界，看起来刚才是靠在椅子上睡着了。桑尼说他大概睡了75分钟，而雷斯却记得自己只在未来待了5分钟左右，看来2个世界的时间差是15倍。这时雷斯发现之前那只走出迷宫的小白鼠已经挂了。桑尼解释说是因为意识穿越的副作用，由于在2个世界之间频繁切换意识，就会导致大脑的记忆和认知出现偏差，而且每次穿越这种副作用都会叠加，最终直至大脑无法承受导致机体死亡。不出意外的话，雷斯最终也会是和小白鼠一个结局。得知这个事实后的雷斯绷不住了，让桑尼赶紧想个解决的办法。最终桑尼想到了一个对策，让雷斯做出一件事情，一件能够同时改变2个时间点的事情。雷斯第一时间想到了自己的前女友，前女友的电话已经换掉了，如果能让前女友保持一直用一个手机号码的话，雷斯就能同时改变未来和现在。转眼间雷斯再次穿越回到了未来。此时老贾发现雷斯的面容似乎都变得苍老了很多，像是变老了好几岁。雷斯心中知道这便是意识穿越的副作用，可这种穿越并不是他自己能控制的。那个被绑在床上的老哥表示，自己之前是负责船只的通讯仪器的，或许可以帮雷斯联系到他前女友。正好这时被锁住的门竟然被打开了，显然是有人在暗中帮助他们。于是雷斯和老贾赶紧扶着秃头老哥前往通讯室。可当3人到了以后，才发现这里已经被人给严重破坏了，各种通讯仪器的线路全都被剪断，即便是维修技能点满了的老贾也表示修好需要不少的时间。而这时秃头老哥突然不停地流鼻血，整个人也开始抽搐，显然他也因为频繁的意识穿越，大脑已经承受不了副作用。很快老哥就死在了雷斯的怀里。更糟糕的是，雷斯自己的鼻子也开始流血了，再不解决问题的话，他也要一命呜呼了。女人无意间在森林中发现了一个像是末日堡垒的建筑，门口还有一个被破坏掉的密码锁，似乎是有人想要防止别人进入里面。不过他看到了还有另一个手动开门的机关，用力拉动后重重的钢门就被打开了。朱莉立刻丢掉背包，掏出手枪，开始小心翼翼地往建筑内部走去。没想到这建筑竟然还带有警报系统，检测到有人进入后立刻就响了起来。而朱莉却一点都不害怕，
直接就走到了里面的核心区域。很快，他眼前出现了一个放满各种精密仪器的实验室，还有几个在冒着气的锅炉。一个穿着防护服的人正在专心工作，似乎根本没注意到有人已经闯了进来。这时，朱莉从广播系统的声音中听到，1分钟后将会有毒气排出。虽然不明白是怎么回事，但如果让毒气成功排出，必然会害死岛上的很多人。也不知道是谁这么狠要做这种事情。于是朱莉迅速跑到那人的面前，举起枪要求他关闭排毒系统。可没想到这人竟然是从营地逃走的桑尼。桑尼见状也立刻解释说自己就是在阻止毒气排出。一旁的电脑屏幕上正显示着排放毒气的倒计时，但朱莉显然不相信他的这番话，毕竟自己才认识面前这个男人不到2天时间，而且他还从营地中打伤其他人逃走了，肯定不怀好意。正在这时，突然有人从背后偷袭朱莉，将他打倒在地，还将他手中的枪打掉了，随后继续下死手追着他打。桑尼见状却没有去阻止，而是趁着没人干扰他，转身对着电脑继续敲打键盘，打算破解程序。在他看来，眼下最重要的事情是阻止毒气排出，这2个女人就随便他们怎么打了。而朱莉和夏洛特2个女人一番搏斗后，虽然朱莉很快取得了上风，但捡起枪后那1分钟倒计时也已经快结束了，她并没有来得及阻止桑尼。3人都忐忑不安地看向电脑屏幕上的画面。幸运的是，桑尼在最后2秒钟的时候成功破解程序，阻止了毒气排出。见此情形，朱莉也意识到，似乎桑尼和夏洛特2人是真的在阻止毒气排出，并非自己想的那样是他们打算害人。当朱莉带着夏洛特走出大门时，正好看到来找她的杰克2人。朱莉赶紧将刚才里面发生的事情告诉了他们俩。这个建筑似乎也是达摩组织所建造的秘密建筑之一，虽然不明白具体是用来干什么的，但这明显是个不稳定的因素，毕竟里面的毒气杀伤力非常巨大。这个男生刚坐下打算喝口水，就看到水壶上突然冒出来一个洞，而下一秒一颗子弹就穿透了他的身体。一旁的女友艾丽不可置信地看着这一幕，她本想去查看男友的伤势，可母亲意识到有危险，赶紧拉着他躲了起来。很显然，树林中隐藏着枪手在偷袭他们，2人只能暂时躲在一棵树后面。艾丽和母亲商量好，数3声就一起起身狂奔。然而母亲刚站起身就被一颗子弹穿透心脏，艾丽已经被吓得双腿发软了，只能蹲下身子，不敢再乱动。她惊恐万分地往周围的树林看去，似乎敌人并不只有1个人。强烈的求生欲让她立刻想到了自己的父亲，于是艾丽高举双手站了起来，口中大声地说出了她父亲的名字本杰明，还说自己是本杰明的女儿，可以给他们带路。因为艾丽猜测这些人的目标应该就是自己的父亲。果然，艾丽说完这番话后，并没有人开枪。很快，一支全副武装的雇佣兵就将艾丽抓了起来，让她带路去找本杰明。当来到社区外围的防御围墙时，雇佣兵队长大卫让他将门打开，而艾丽假装很老实地将围墙解锁。可实际上，他输入密码的同时，这个防御系统也往社区里发去了警报。本杰明听到电话里传来的特殊代码后，立刻就知道是有敌人闯进来了。可惜时间稍微有点晚了，那群雇佣兵已经冲了进来，对社区里的一栋栋房子进行狂轰滥炸，有些还留在社区里的幸存者纷纷惨死。不过雇佣兵队长大卫并没有赶尽杀绝，当来到本杰明所处的那栋房子外面时，就用对讲机联系上了本杰明，让他自己出来投降，否则就把整个社区都炸掉一个活口也不留。本杰明从缝隙往外看去，其实他早就通过卧底摸清了这群雇佣兵的信息，知道这些人就是冲着自己来的，所以坚决不出去。于是大卫就将本杰明的女儿给带了出来，给他10秒钟的时间考虑，时间一到就送他女儿艾丽归西。本杰明装作不在乎地说，艾丽并不是自己的亲生女儿，只是10几年前从一个疯女人手上抢过来的而已。随后本杰明还神秘兮兮地说，让大卫带着他的雇佣兵队伍立刻撤退，然后坐着直升机回船上去，否则到时候没你们好果子吃。显然本杰明并不想因为女儿就自己出去投降。然而外面的大卫却没任何反应，只是在10秒倒数结束后，毫不犹豫地对着艾丽开了一枪。本杰明睁大了眼睛看着这一幕，眼睁睁看着女儿倒在地上一动不动。不过奇怪的是，杀死艾丽后的大卫竟然带着一群手下离开了。躲在房子里的本杰明几人都感到有些疑惑。就在这时，地面连同整个房子都在抖动了起来，看这样子就像是发生了地震。几人跑出门外一看，只见一个巨大的黑色龙卷风一样的东西正在社区里疯狂乱窜，其中还夹杂着一些人的惨叫声。洛克和詹姆斯都曾经见过这股黑烟，现在的情况似乎是那群雇佣兵遭到了这股黑烟的袭击。这时他们还看到一名来不及逃跑的雇佣兵被黑烟直接撕扯成了碎片。其实这就是本杰明刚才那股自信的来源，只要社区的围墙防御系统一旦被打开，这股黑烟就会钻进来。趁着黑烟缠住了那群雇佣兵，洛克决定让大家赶紧跑路，但本杰明却让洛克他们先走，随后自己一个人来到女儿的尸体面前。尽管艾丽的确不是他亲生的，可10几年的相处下来，也早已经把她当成了女儿来养。另一边，
洛克和詹姆斯一行人跑出社区后不久，本杰明也跟了上来。刚才那诡异的黑烟出现的还挺及时，帮忙挡住了那群雇佣兵，他们这才有机会逃出来。洛克打算立刻去木屋找那个神秘人，詹姆斯则是带着其他人先回海滩营地去。男人在地上刨出来2具新鲜的尸体，看起来死亡时间不超过2天半，仔细一看是一男一女，正是他们失踪了几天的同伴。他们立刻意识到了这里可能有危险，不敢停留，赶紧选择离开。果不其然，他们没走多远后就出现了几名雇佣兵，好在詹姆斯3人及时躲在了一旁茂密的草丛里。这些雇佣兵正是之前袭击社区的那一群，没想到在被那诡异黑烟袭击后，已经只剩下这么几个了。那个雇佣兵队长大卫也还活着，只不过还带着2名伤员。他们看起来似乎是在找什么人，又像是在躲避什么危险，不过看得出是十分狼狈的从社区里逃了出来。当大卫带着雇佣兵队伍离开一段时间后，詹姆斯3人才赶出来。看来之前那2具被埋在地上的尸体，应该就是这群雇佣兵干的。由于回营地的距离还很远，晚上他们只能升起一个火堆在森林中过夜。熟睡中的克莱尔突然醒了过来，他竟然看到自己的父亲站在面前，而且还正抱着他的孩子。这一幕让克莱尔几乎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Dad？ 当天亮后，詹姆斯醒来才发现没有了克莱尔的踪影，连同婴儿也一起不见了。迈尔斯解释说是克莱尔的父亲来接他走的，所以自己没有阻止。这话听得詹姆斯一脸懵逼，因为在几十个幸存者队伍中根本就没有克莱尔的父亲。鬼知道昨天晚上到底是谁带走了克莱尔。不久前查理为了大家能够有获救的希望壮烈牺牲，而查理最在意的克莱尔便没人可以保护了。此时詹姆斯自然有着保护克莱尔的责任，迈尔斯则是一脸幸灾乐祸的表情。昨天可是詹姆斯让他不要多管闲事的。就在这时，一阵婴儿的哭啼声响起，詹姆斯立刻拿起枪，焦急地朝着声音发出的方向跑去。很快就看到了被放在草垛上的孩子，可附近却没有看到克莱尔的踪影。而另一边，和詹姆斯他们分开后的洛克3人正在森林中寻找着那个神秘小木屋的位置。现在洛克和本杰明都认为，只有先找到木屋里的那个神秘人，才能知道解决这次危机的办法，就是本杰明所说的一直给自己下达任务的那个神秘人雅各布。只不过那个木屋的位置似乎并不是固定的，这次即便是本杰明也找不到了。3人站在漆黑的森林中，一时间不知道往哪儿走。洛克沉思了2秒半后，决定不走了，就留在这里扎营过夜，等到明天早上再说。一大早，洛克是率先醒来的，因为他听到了一阵砍树的声音，看了看还在熟睡中的另外2名队友，洛克好奇地爬起身，朝着声音发出的方向走去。这个光头听到一阵奇怪的声音传来，走过去一看，只见一个身穿八卦制服的男人正在砍树，而对方似乎早就知道他会来到这里，还主动做起了自我介绍。男人说自己已经死了12年了，他要找的那栋小木屋就是自己亲手建造的。洛克一听，顿时有些摸不着头脑，死了12年的人怎么还会站在这里和自己说话？而最诡异的是，这制服男突然莫名其妙地流起了鼻血，并且他刚才明明砍倒了一棵树，但一转眼的功夫，原来的位置上又长出来一根一模一样的树。制服男就这样一直重复着砍树推树的动作，那棵树也一直重新长出来，直到洛克忍不住好奇开始追问他在哪里才可以找到那个小木屋的时候，制服男才停下来砍树的动作，随后告诉洛克要先找到自己的尸体之后才能找到小木屋。正当洛克想仔细问问怎么找尸体的时候，他猛然惊醒，原来只是个梦，但梦里得到的信息也正是洛克所需要的。按照梦里的指引，洛克3人很快就找到了一个大坑，里面密密麻麻的放满了一堆骸骨，都是达摩组织的人。洛克看了看坑里的尸体后，对一脸好奇的赫利说道，这都是本杰明干的好事，这些人之所以会躺在这坑里都是拜他所赐，并且洛克曾经也差点被本杰明一枪打死在这坑里，而本杰明并没有解释什么。虽然这些人不是自己杀死的，但的确是和他有直接原因。洛克跳进坑里一番寻找后，果然找到了梦里的那个制服男的白骨尸体，还在他包里翻出一张地图，上面果然标识出了小木屋的位置。显然这制服男并没有说谎。随着夜晚到来，3人也终于照着地图上的线路成功找到了那个神秘的小木屋。这时本杰明表示只能让洛克一个人进去，原本以前来木屋接任务的都是本杰明，但现在他显然已经被换下来了。而既然洛克能够在梦中得到线索找到木屋，那就证明洛克是被重新选中的那个人。看他们俩都不打算陪自己一起去，洛克索性也就硬着头皮一个人走进了木屋。上一次来的时候，洛克在屋外偷偷看到本杰明对着空气在说话，然而这一次洛克却清清楚楚地看到那张椅子上坐着一个老头。看到这人的一瞬间，洛克就认为这家伙可能不是个人类，而且也并不是本杰明所说的那个下达任务的人。不过洛克还是有些期待地询问他。岛上来了一群全副武装的雇佣兵，在到处屠杀幸存者。
要怎么才能化解这次危机？老头淡定地告诉了洛克一个位置，说那个地方或许可以帮他们解决问题。而本杰明作为一个曾经在达摩组织工作过的员工，他立刻就知道了洛克说的那个地方是哪儿，和达摩组织其他站点一样都有名字。这个站叫做莲花站，是一个温室。这3个幸存者在碎石堆中翻出来一个奇怪的木箱子，胖哥激动地接过其中的一个铁盒，看到里面竟然还有饼干，他直接就往嘴里塞。一旁的老哥忍不住好心提醒他，这箱子放在这儿至少得有15年了。这时他们发现箱子里还有一个望远镜以及一个正方形的小镜子。本杰明似乎知道这镜子是用来干什么的，他将镜子高高举起，对着山顶的一个方位连续的晃动。这一幕让另外2人都有些看不懂，不过很快他们都清楚地看到山顶上有东西在闪光，对方似乎是在回应本杰明的动作。这便是那个叫做莲花站的达摩组织建筑。可当3人穿过茂密的丛林来到那里后，却发现之前屠杀社区的那群雇佣兵已经提前来到这里了。显然对方也知道莲花站的重要性，所以提前过来蹲守。洛克3人只有一把小手枪，根本没法对付这几个雇佣兵。而这时本杰明却淡定地说自己一个人先过去，让他们俩先在原地等待。也不知道他是哪里来的勇气，当本杰明走进莲花站外面的花棚里后，顿时就被几个持枪的士兵包围了。那个雇佣兵队长大卫也不跟他废话，直接一枪砸晕了本杰明，随后就强行带着他准备撤退上飞机离开。毕竟他们的任务只是抓到本杰明而已。当一行人穿过森林来到一片空地后，正有一架直升机在原地等待。不过还没等他们上飞机，周围就有人开枪偷袭。尽管这几人都是训练有素的雇佣兵，但突然遭到偷袭也是有些猝不及防，更何况他们还看不到敌人藏在哪里。很快大卫的几名手下全都被杀死了，只剩下了他一个人。原来本杰明早就预料到了有人会来救自己，也就是岛上的原住民那一批人。理查德带着一群穿着陈旧的人轻松解决了危机，雇佣兵队长大卫也被连射好几枪当场去世。不过没想到蒂娜和老贾2人也跑来帮忙。按照之前的约定，理查德表示这架直升机归他们了。本杰明也说他们现在可以立刻坐直升机离开，这让已经被困在岛上好几个月的2人都感到有些难以置信。接着本杰明就立刻掉头回莲花站去。当他回去的时候，正看到杰克和洛克在谈话。这2人之前就因为意见不同起了冲突，现在同样也没有达成意见一致。杰克打算现在立刻带着剩下的幸存者们坐船坐飞机离开，而洛克却认为杰克应该留在岛上。双方谈崩以后，洛克索性也就不强求了，只是告诉杰克回去以后必须隐瞒在这座岛上发生的一切。这让杰克感到很不理解，这地方不就是一座岛而已吗？有什么需要隐瞒的？而本杰明则是带着洛克走进了莲花站里面，这和洛克之前进入过的其他站有些相似，只不过又有一些洛克没见过的奇怪仪器。本杰明却似乎对这里非常熟悉，他轻车熟路地找出录像带，随后打开电脑播放了一段视频。视频里依然是那个熟悉的白衣博士，在他的介绍下，洛克才知道这个莲花站是用来干什么的。这个站和其他站有所不同，表面看起来是个温室，像是用来种植各种植物的，但实际上内部有一个特殊设施，一个可以传送物品的传送门，也就正是本杰明打开的这个像是电梯的设施。他还在不停地往里面搬东西，可奇怪的是，这视频还没播放完就莫名其妙地开始倒退了起来，洛克怎么按也没法阻止。洛克看到传送门里面放着很多金属物品，但刚才视频里博士明明说了不能放金属物品进去的。正在这时，门外突然传来一阵声音，本杰明立刻意识到了什么，让洛克把武器还给自己。只见铁门缓缓打开后，走进来一个熟悉的人影，竟然是之前已经被杀死的雇佣兵队长大卫。这个男人一脚踩空掉进了一个冰封的地洞里，他起身一看，旁边的柱子上还挂着一个煤油灯，将油灯点燃后，终于看清楚了这里面的环境。面前的墙壁上竟然有着一个巨大的齿轮，不过已经被冰死死的冻住了。本杰明猜测这个齿轮装置应该就是莲花站的真正用途——时光机。于是他立刻将齿轮上的冰给弄掉，接着就奋力地推动齿轮。随着齿轮内部的装置发出声音，一阵巨大的轰鸣声响彻了整个小岛，同时还发出了十分刺眼的白色光芒。而此时杰克正带着一群队友坐上直升机准备撤离，可没想到他们刚升空，下面的商船就发生了爆炸。要知道船上可是还有老黑和金在内的很多人，这一幕让飞机上的几人都悲痛万分。原本以为有了飞机和船，大家就都有机会回家了，却没想到再次出现了劫难。这时岛上突然传来一阵巨大的声音，还伴随着一阵刺眼的白光，所有人都忍不住闭上了眼睛。可一转眼的功夫，杰克发现不仅所有商船的残骸都不见了，就连那么大一座岛也消失得无影无踪，只剩下了平静的海面。而更糟糕的是，
他们的直升机也受到了某种力量的影响，开始下坠。驾驶员弗兰克只能想办法在海上迫降，好在他们提前丢了充气救生筏下去。飞机坠毁后，几人都有惊无险地爬上了救生筏。不过幸运的是，他们在海上漂流了没多久，就遇到了一艘渔船。雷斯甚至还在船上看到了自己的女友。在渔船的帮助下，杰克等人成功地回到了陆地上。距离空难事故被困在岛上几个月后，他们竟然真的回家了。所有人都感到有些难以置信，因为这一切就像是在做梦一样。只可惜，并非是所有幸存者都回来了，更多的人还留在那座岛上，并且有一部分人还在商船爆炸的时候死了。与此同时，还在岛上的詹姆斯等人也看到了岛上发出的白光。然而诡异的是，在那充斥整个天空的白光散去后，他们原本居住了几个月的海滩营地却瞬间变了模样。不论是木屋、帐篷还是各种物品，竟然全都莫名其妙地消失了。这片海滩重新变回了他们第一次来到这里时候的样子。所有人都不禁愣在了原地。对于时光机器颇有研究的桑尼似乎发现了端倪，他们现在经历的这种现象大概就是穿越了。由于已经不再是原来那个时间点，所以岛上的环境才会发生了变化，唯独只有他们这些人还是原来的样子。朱莉也认为应该是达摩组织的某个站点起了作用，不出意外的话就是那个叫做莲花站的地方，因此才会导致他们集体进行穿越，只是不知道现在是什么时间。另一边，之前和本杰明分开后的洛克也目睹了那耀眼的白光。原本他正和理查德的原住民队伍在一起，可白光散去后，洛克就一个人出现在了森林的另一处位置，空中甚至还下起了雨。刚才他身边的一群土著民瞬间消失了，就连地上也都是干干净净，没有留下任何痕迹。洛克顿时感到一头雾水，他试着在周围寻找了一下，可半天也没看到人影。